因为你的情绪化，可能使爱情变得有些敏感，并伴有冲突，但又因为你为正义 和公平而勇敢地站出来，获得了爱人和合作伙伴的尊重，工作上受到上司的表扬。月亮与火星的紧密合相会带来一些情绪问题，火气会比较大，而且会因为安全感而发脾气，但也可能会积极地为他人争取公平，争取正义。同时，月火对分天王星会带来关系的紧张，需要给彼此喘息的空间，留出个人空间，站在相对比较高的位置，想得远一些，更有助于追求自我和实现自我价值。Bu akşam seminerimizi canlı olarak mobil uygulamamız üzerinden yapıyoruz.